超过8周的胸片或者胸部 CT 检查没有明显异常的不明原因慢性咳嗽常见于哪些疾病呢？这是呼吸科医生在门诊经常遇到的棘手问题。注意，前提是胸部 X 线检查没有明显异常哦。第一个，咳嗽变异性哮喘，这是一种特殊类型的哮喘，咳嗽是它主要的临床表现，没有明显的喘息、哮鸣或者呼吸困难。咳嗽多以夜间明显，遇到油烟、异味、冷空气、抽烟的烟雾等咳嗽会加剧。去呼吸科吹肺功能正常的话，做个支气管激发实验一般能确诊。确诊了，如果不给予治疗的话，大约1/3到1/2的患者会进展为典型哮喘。第二个，上气道咳嗽综合征，是因为鼻部、咽喉部的疾病，比如鼻炎、鼻窦炎、鼻息肉、慢性咽喉炎等疾病引起的分泌物倒流到咽喉的声门处导致的咳嗽。这种病人除了咳嗽咳痰，一般还存在鼻塞、鼻涕比较多，平时会经常的清嗓子呀，咽喉部有异物感或者有鼻后滴流的感觉。第三个，胃食管反流性咳嗽，是因为胃酸和其他胃内容物反流进入食管，导致以咳嗽为突出的临床表现，属于胃食管反流病的一种特殊类型。典型症状表现为烧心，也就是我们胸骨后的这种烧灼感、反酸、嗳气等等，但是不少患者只表现为咳嗽，进食后明显。确诊的话，一般依赖24小时食管 pH 值监测。第四个，丝酸粒细胞性支气管炎，这是一种以气道丝酸粒细胞浸润为特征的非哮喘性支气管炎，它引起的咳嗽一般缺乏特征性，部分表现类似咳嗽变异性的哮喘，多表现为刺激性的干咳，没有呼吸困难。部分患者呢，对油烟、灰尘、异味或者冷空气也比较敏感，做肺通气功能和支气管激发实验都是正常的，但是诱导痰细胞学检查丝酸粒细胞比例大于等于 2.5%， 在排除了其他的丝酸粒细胞增多性疾病以后可以确诊。第五个，变异性咳嗽，患者多有过敏性疾病史，比如荨麻疹或者过敏性物质接触史，血清的总 IgE 增高或者特异性的 IgE 增高，肺通气功能和支气管激发实验都正常，诱导痰丝酸性粒细胞检查也正常。我们在考虑前面这5个疾病引起的慢性咳嗽之前，首先还要排除 ACEI 类药物引起的慢性咳嗽，也就是什么普利类的这一类的药物，占慢性咳嗽病因的1%到3%。另外还要排除气管支气管内膜结核，主要症状为慢性咳嗽，甚至是唯一的临床表现。这个疾病呢，主要的确诊手段是支气管镜检查。我是呼吸科李医生，如有不适请现在就诊哦。